网传截图，彩云网评特约评论员李强。据佛山市顺德区公安局微信公众号消息，就网传顺德查记者事件，5月14日晚，顺德公安发布情况通报。经初步调查，记者入住旅业马上与警务区联系的信息，为陈村镇南涌警务师治安联防队员朱某所发。5月15日，人民日报，因为目前只是初步调查，因此也就不排除顺德警方存在进一步调查的可能。当然，不论从事情的本身来看，还是从民意的需求来看，又尤其是从初步调查的情况来看，似乎都提示有进一步调查的必要。从事情的本身来看，根据通报所言，导致该错误信息出现，系相关工作要求，在传达落实过程中，个别警府人员出现理解偏差所致。也就是派出所明明要求全体民警、辅警进一步加强规范文明执法，依法依规，积极回应，并善对媒体记者的采访需求，结果传递落实过程中被误读成，记者入住旅业马上与警务区联系，那么，指令都经过了哪些人的口口相传？换言之，这个锅是不是只该联防队员来背？还需要进一步调查。从民意的需求来看，公众倾向性的认为，盯梢往往因为心虚，怕监督，这背后往往隐藏着一些怕被曝光的问题。提示记者入住旅业马上与警务区联系，那么旅业在运行中究竟有没有问题？发信息的人是否就是通报中所说的联防队员？若是，他为什么会在南涌旅业、沐足业、娱乐业群？他各旅业目的又是什么？会不会再给相关方面充当保护伞呢？公众的这一系列疑问同样需要进一步调查给出回应。从初步调查的情况看，顺德区公安局已立即要求派出所迅速纠正错误认识，澄清事实。那么事实到底是什么呢？不做进一步调查，就难以掌握到事实，甚至可能脱离事实，那样的话，澄清也就成为空头支票。可以说，澄清事实建立在深入调查基础之上，属于起码要求。明明要求依法依规，积极回应，并善对媒体记者的采访需求，传着传着就变成记者入住旅业马上与警务区联系，说是人理解力的问题，显然说不通。毕竟善待媒体太好理解了，再怎么理解也不至于到记者入住旅业马上与警务区联系这一步。何故如此？调查查记者仍需有下文。